好，接下来当然就是大家所期待的简讯文学奖。简讯文学分成三大类，首先我们要颁发的是生活笔记组。同样的，我们来看一下评审对于生活笔记组作品的讨论，请看。我在担心前半句，你担心后半句。老师，我戴这个眼镜已经是前半句了。这个我就觉得我到处看到这个，上帝不小心把地球调成正中。这个我大概至少看过三五次以上。其实今天就好像要世界末日。就是说吸烟客你们自己吸进去算了。对，久了之后就两个导游。这手机系列的话，就是。这两个导游可能都跑到别的厂去了。唯一的那个态度跟以前不一样。这导游这存在很久了，大陆的那个。这婚姻呢，这个男朋友有一个是地陪，很怪，这个太怪了。到底是什么意思？就是老待在家里，那么病人算不算？不是，他的问题应该在于说，宅男跟政客对比。对。他很多人都可以对比，那为什么是他们两个？他现在无限上网跟无限上纲的对比，对比是很巧的。这两个对比本身是落后，只是为了那个语言上面的同音字或者是字形上。你以为下面是对上的，他到了下面文法也跟词上了，算了，对不对？这个施明德讲的话。这个革命上面什么有趣的？就是他如果当作一般解出来，他很多事情都可以运用。我是觉得那个立场很奇怪的。我看你算了。同志算了。同志，你算了吧。这个就像那个。王尔的消遣萧伯纳，他是萧伯纳没有敌人，好啊，可是他所有朋友都不喜欢他。好，来，我们掌声谢谢所有的评审对生活笔记组的讨论。所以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每年生活笔记组就像一个民间版的国情咨文了哈。在政治、社会、民生上重要的议题，我们都在作品之中看到了。不管是选举啦、百年啦，或是贫富差距啦等等的，我们看看今年哪些作品可以得奖。好，我们首先要邀请我们决审的评审杨泽杨老师来替我们颁发佳作奖。好，也请杨老师替我们讲几句话。各位参赛的朋友，大家好。其实我们今天的这个会场啊，好热闹啊。那我觉得真的是生活就是个剧场嘛，世界是个剧场。那已经五届了，然后参赛的作品越来越精彩。我就跟大家，可能不是只是传达一个讯息啊，而是说你的生活也变得越来越有力量、有力气啊。所以我会这个鼓励大家，就是说把生活过得更精彩，然后自然的那个简讯的那个戏剧性就会更强。得奖的机会也会更高。好，谢谢杨老师哈，生活才是一切创作的源头。杨老师要替我们颁发今年的佳作奖，好，我们大家就请老师一一的唱名，然后请得奖者一起上台，我们依次的颁发。好，今年的佳作奖可以得到3000元的奖金，我们来看看生活笔记组哪些作者得奖。李定伟，好，欢迎李定伟，恭喜。林明轩。林明轩、周思雨、洪天进、陈怡璇、陈彦章、陈联合、
陈昌多、黄渊文、简正从。好，恭喜以上十组得奖人，简正从又得奖了，可见你那600折的策略还是蛮有效的哦。好，我们今天不是每一位都能到现场，所以没有到的我们主办单位代为领取。好，这个李定伟说出了很多人的心声啊，不反对吸烟，但反对吐烟。好，来，我们大家跟杨哲老师合照。好，那其他没有来的，我们来代表领取哈。谢谢各位的参与，也恭喜各位哈。郑从，这是你今天得到第几个奖啊？好啊，郑从没有上来哈，好，没关系，好，我们待会再把奖转给他。来，我们掌声恭喜这几位得到佳作奖的朋友。好，来，请回座，谢谢啊，我们恭喜佳作奖的朋友，我们也谢谢杨哲老师。好，接下来我们要颁发生活笔记组的3奖，我们请张晓峰老师替我们致辞以及颁奖，热烈掌声欢迎张老师。很高兴，因为做评审的好处呢，其实就是可以跟其他的大师啊，我自己不算在内哈、啊，能够同桌，然后讨论问题或者是辩论问题，我觉得那个简单的字呢，简短的讯息呢，其实是中文乃至于日文呢，都很喜欢做的事情，所以我们有非常非常短的诗。那日本人呢，因为跟我们学，所以就变本加厉，可以用17个音去写一个句子。那我想这种短句本来就是中文或者跟我们中文走的那个日文呢非常喜欢的一种模式啊。那这种模式呢，因为这个印刷术的发达，所以呢好像就被这个大家那个改变了，就是说我们可以大量的写字，我们可以讲很多的话，我们可以讲很多很啰嗦的废话啊。那在简讯文学呢，因为毕竟它还是要打起来还是要钱的，所以呢有必要节省一点啊。所以呢简短的文学我想在将来又会流行，那我们参与这个呢觉得蛮好玩的，就是说是我们非常愉快的每年一次的这个相聚的娱乐啊。那也谢谢各位给我们这个机会。好，我们谢谢晓峰老师把这愉快的经验带到今天的颁奖典礼。好，我们接下来要请晓峰老师颁发的是3奖，总共有3位得到3奖，我们会一次的宣布，请3位同时上台。我们看看今年3位得到了生活笔记组的3奖。好，关志成。关志成，来，恭喜志成。廖志坤。志坤，大家也可以在荧幕上看到他们的得奖作品。简伯贤。是，就是金晨伯贤。好，来，3位请上台。3奖可以得到10000元的奖金，而且可以从晓峰老师的手上得到奖品。好，来，我们请得奖者站在旁边。好，来，这是志成吗？您啊？哦，你是太太哦，你是关太太。那这个好，那我们先颁给关太太哈，然后我们接下来颁给志坤。好，大家看到志坤的作品颇有禅意啊，可能跟他信佛有关。接下来还有伯贤。好。好，伯贤，好，那3位请留步，我们要听听你们的感言哈。我们先把麦克风交给关志成的夫人哈，关太太，因为他写的刚好是婚姻啊，所以其实我蛮好奇你们之间的关系是怎么样的。我就是他那美丽的导游，另外一个导游。另外一个导游。对。所以他因为很不喜欢婚姻，有2个导游，所以今天你来他就不来了，是不是、啊？因为那个。他上一次也有参加，然后有得奖，是佳作。他跟你讲他得佳作，对不对？上一届。他其实得的是首奖，他把奖金都 A 走了，你不知道。他
所以他之前参加过这次。他 上一次得奖的那个作品是，世界婚姻很漫长，但是世界末日只有一天。听起来你们相处的不太好。他上次写婚姻很漫长，今天写婚姻像两个导游。对，因为。他的那个创作的灵感就是离婚的理由有100个，但是结婚的理由只有一个，就是爱。哇，这个明年可以来继续参加，搞不好会得奖，对不对？所以他对我就是两个相爱的人在一起就是要包容。哇，所以我有太多的意见的时候，他对我就是包容。好棒。好，真的，来，我们恭喜关智成以及关太太。好，那我们接下来也要听听智坤，大家可以看到智坤的作品哈，你的作品颇有诚意哈。那我跟你透露一个消息，有另外一个参赛者模仿你的剧情就没有得奖，另外一个人写的是吃葡萄不吐葡萄皮，不吃葡萄倒吐葡萄皮，那个没有得奖，你这个比较高级，你得奖。大家好，我是广告公司的设计，然后就是平常很喜欢做一些有无聊的事情。然后我觉得创作是无所不在的，不管是画面，不管是文字跟音乐。然后我觉得